Hello，大家好，我是罗格萨。上周和这周呢都有很多关于插件的更新。这期视频我想来跟大家看一下关于12.0闭塞当中各种插件目前功能相关更新的一个情况，还有一些比较有意思的事情。首先是最近的关于插件部分的很多新闻，一方面是 Seal 的作者呢在之前公开表示说要更新一个新版本的简易版的 Seal， 所以后续可能有这方面的支持。另外一个小道消息呢，就是最近设计师可能会在近期更新开放很多插件相关的 API， 这样的话很多插件可能会因此复活。我不确定这个消息是完全准确的还是怎么样，反正大概就这么一听，然后后面怎么样呢？可以具体看具体的结果。这也不是这些视频想要讲的内容，所以我们就稍微一提。那这些视频我们还是回到暴雪它自己默认做的插件，在这2周之内呢有什么更新呢？首先是这个右边的这个上海统计的面板，上海统计面板呢之前说的那个问题已经修复了，就是现在2个面板呢可以分别展示一个战斗区间，一个上面展示当前分段，下面展示总体分段，然后还可以单独开一个用来展示受到的可躲避的伤害。但是目前上海统计面板这个问题呢还是一样，没有死亡记录，然后这个 buff 占比呢目前里面有没有百分比只有数字，所以这块呢我觉得可能不过设计师反正说是很快就会更新，所以我觉得也不好说。那么另外一块我觉得比较有意思的更新呢，首先是这个游戏增强当中这个冷却管理器的部分。冷却管理器的部分呢这2周更新了很多有意思的东西，也是侧面实现了很多之前需要通过 WA 来实现的东西。首先是这个冷却管理器目前呢加了一个新的东西，就是它可以右键去联动这个警报。这个警报呢有2种，一种是声音，一种是这个视觉效果。视觉效果呢就是除了它本身的那个闪光特效以外，你还可以设置它在特定情况下就是出现这个2种情况。目前一种是行军蚂蚁，一种是闪光。行军蚂蚁呢就是这个边框周围有那个条会动的一圈的那个行军蚂蚁，就叫行军蚂蚁。闪光就是周围有一个亮光会亮一下。然后这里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另外一方面我还设计了一个，它还增加了这个可以加声音联动。那么声音联动中间一个事件有2种，一种是可用，一种是冷却中，会有相应的很多内置的东西，当然也可以使用文本转语音。这也就意味着后续这一块其实可以通过插件来实现附加的一些音效，也可以自己去修改。那么相关的很多以前需要 WA 来实现的东西呢，完全可以通过这套东西来实现了。而且这个东西呢，目前是一个技能可以增加3个警报。你看，比如说这个撕裂，我就增加了闪光、文本转语音，还有一个行军蚂蚁。它效果大概是这样子，可以感受一下啊。首先就是这个我给目标施加撕裂之后，我这里会有一个监控。这个监控本身目前默认就是长这个样子，就是撕裂的一个样式。当它撕裂到了快结束到3秒钟左右的时候，它就会有提示，我们可以注意看一下。首先闪光，行军蚂蚁就在周围这个帽子这个东西，然后刚才还有一个语音读了一下撕裂。这个撕裂读的这一下呢，就是通过之前说的调用了那个微软底层的那个 API， 后续我估计也可以对接一些语音包什么的，都是没有问题的。这是这一块关于这个冷却管理器，我觉得这个更新还是不错的。现在除了没有实现所谓的这个，一方面是不能监控这个物品，就是比如说饰品啊什么的 CD， 这是不能监控的。另外一方面的话，它不能把单个图标放在任意位置，所以这2块可能是这个冷却管理器目前唯一的问题了。另外一个更新我觉得比较有意思呢，就是这个音频辅助。在上两周的视频当中呢，我曾提到过这个战斗音频辅助，它其实是所谓我们这版本所谓 DBM 或者是类似于 DBM WA 很多 Big Wins 实现的一个功能，它实现了很多场景下的一个语音播报。它目前默认使用的是微软底层的这个 API 去把文本转语音，那么后续可能会有语音包。那么之前很多播报的东西我就已经不再重复了，就是之前已经说过了。那么我先说这个更新的部分。更新的部分呢有2块，一个是多了一个这个被选中时的语音播报。在大米当中，如果你的被目标的技能选中，那么就会出现可以触发这个语音。有几种，比如说威胁，或者是你被选中了，或者是被狗头人选中了，就是这样一个情况。这个语音的播报的情况，这个效果非常不错。后面有一个实际的例子，我们可以稍微一会儿看一下。哎，马上来就打错循环了，不好意思。哎 ，OT 了。目标释放奥数光束，你被选中了。你被选中了还挺好使。目标释放人群驱散。
另外一个就是新增的这个播报队伍的生命值，我可以通过播报队伍生命值当中低于某个数值，然后再触发这个东西，而且还可以设置对应的频率。这个东西呢是给奶用的，奶可以通过这个东西呢可以监控一些或者是防骑这种可以给队友治疗的这种职业，然后用这个东西可以播报，而且效果也确实不错。这个播报的频率呢，你可以看到它的生命值越低，会播报的速度会越优先级越高。然后你是1号，你的队伍序号呢是2到5，这个都有明确的写明这个东西，这是给治疗使用的。另外一个，我觉得很多相关的东西呢也都在这个东西上支持了，包括我觉得比较实用的这个可打断施法，然后可以有一个专门的语音，就是用来可打断施法。我觉得这块还都弄得不错。那么这一部分呢，目前提到的还有一个这个新闻版，新闻版其实这周没有太实际的更新，我大概看了一下，其实一方面就是这个样式，另外一方面呢就是增加了这个仇恨可以多重联动这个血条颜色了。就是之前是不会有血条颜色的，目前可以有一个血条颜色，但是还不能自定义血条颜色对应的这个东西。比如说，仇恨有的时候是什么颜色，仇恨没有的时候是什么颜色，这个还不能深度的自定义。不过这一块就是后面应该会做得越来越好。另外一个就是，大家还是比较纠结的这个团本的这个框架上面的这个图标，包括 debuff 的这个图标。那么这一块呢，之前更新也明确表示，会有一个专门的 API 去公开关于这个图标的样式展示的这个东西。后面应该会有插件去做这样的事情，包括很多人不是说那个什么 seal 什么这些都会更新的吗？可能这一块会有一个不错的支持。OK， 关于插件的部分呢，这2周主要更新就是这些。我个人觉得整体的做的进度还算不错，因为后续还有1个月左右才上线正式服，到时候我们也可以感受一下，到了那个时候或者说可能会有开放新的插件，然后插件可以使用的更多，或者说它这个套东西端上来之后效果怎么样，我们可以直接直面到。OK， 这期评就讲这么多，希望能够帮助到你，大家再见。